口感爆脆不回软，飘香味浓吃不够，3种口味现炸现卖。首先把土豆擦成尽可能粗的丝儿，清洗一遍，控干水分。1斤薯丝10克盐，腌制10分钟。这个时间制作撒料：花椒粉15克，辣椒粉30克，麻辣鲜30克，芝麻粉20克，味精10克。这是麻辣撒料，还有孜然撒料和甜辣撒料。配方大家收藏。我们继续下一步。接下来按照面粉和玉米淀粉1:1的比例做成炸粉。腌制好的薯丝儿杀出一些水分，不仅入味，炸完还不回软。稍微清洗一下，水分不要控得太干。撒入适量做好的炸粉，抓拌均匀，呈藕断丝连的感觉。一边抖散一边下锅炸。出锅撒上干撒料，一直吃到完都是又香又脆。